那么目前的话是只能刷刷突破材料啊，刷刷技能书啊，这样升级啦。在大家无聊之余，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我这几天玩绝区零的一个感受啊。首先是战斗玩法，我有看到很多人在吐槽啊，什么杀 A 大作死用 AAA 一个连点器就能轻松通关，这种人就是纯纯的一个小黑子，好吧？这每个角色都有对应的一个招式的，就连游戏这个介绍你都没看清就开始喷了，完全是游戏上线两分钟，视频制作两小时啊，直接无视就好了啊。说白了，他们就是在吐槽这个游戏太简单了，但是这东西本身就是萝卜青菜各有所爱嘛，真没必要拿什么自然老头环来比啊，你直接去玩就行了，对吧？一个手机游戏一个主机游戏你怎么比？手机游戏本身最主要就是给那些要生活要工作没有那么多精力玩游戏的人准备的，你再来个高难度这也不合适啊，对吧？然后是这个走格子，我个人也是不喜欢的，其实玩法上我是可以接受的，但是我每走一步他都在那里巴拉巴拉一大堆啊，快进的作用也不是很明显，就很磨一个人的耐心，你知道吧？就好像一碗饭端在你面前，又正好你肚子饿了还在教你该怎么吃啊，你得先吃青菜然后再吃肉啊，不是这玩意儿我一看就能懂的东西吗？你这解谜的难度也很低啊，我完全不用听你的对话我也能解开啊，很多时候你都不用告诉我要干嘛我就已经懂了，其实这个完全可以优化一下，就是让玩家一边解谜的同时你一边对话嘛。如果是这样的话，我相信很多人在你这个对话还没有结束的时候已经就通关了，本来大家都知道怎么过了，你非要大家站在那不动等你说完，这完全不管人家受得了受不了啊。你那这个剧情方面我是没有资格发言的，因为我一直都在跳过啊，我看到挖掘机爱上烂尾楼这段爱情我反对。